好久没有吃泰餐了，还怪想的嘞。我听说他们家芒果糯米饭特别好吃，作为一个甜品味，那怎么能不尝尝呢？淋上椰浆，蓝色的是我蝶豆花调的颜色。软糯黏，但是它有嚼劲儿的这么一个米饭，大块的芒果肉，巨软。吃泰餐怎么能没有冬阴功海鲜汤呢？酸酸辣辣的，那个香料味儿会比较足，就是有那种喝一口像两口的魔力。玛莎文咖喱牛腩，如果你有控碳的朋友，千万不要带他来这儿。它和平时吃那黄咖喱的味道还不一样，它会带一点点花生酱的香味儿耶。哦，真的有花生哎！炭烧猪颈肉配沙拉，它有两种酱，我会偏爱那个甜辣的多一点。这大概是今天唯一一个素菜，飞天炒通菜。有没有跟我一样爱喝薏仁水的？他们家这里边还加了蜂蜜，就多了一点点清甜，而且环境也很棒，氛围感直接拉满。约上你爱吃泰餐的朋友一起来吧。